你好，这里是张明视野。法国海军拦截俄罗斯商船，法国海军呢，现在呢胆子越来越大，以前他肯定不敢这么干，因为法国人已经看到俄罗斯也罢，普京也罢，已经成为人类的公敌，所以这次呢上去就把俄罗斯的船给扣住了。要知道，俄罗斯的商船一般都是拥有机关枪啊等等武器的，但是这一次他们没有敢抵抗。法国海军的拦截呢是上前调查呢这艘船是否符合欧盟的规定，也就是说呢欧盟现在正在制裁这个俄罗斯，所以呢法国海军呢就要查清楚，到车上看看你有没有贩卖一些违反欧盟制裁规定的这个武器啊或者其他的违禁物品。法国总统马克龙呢此前呢在这个这场俄乌这个战争当中呢曾经反复的斡旋，也曾经专门去到莫斯科与普京谈判，但是呢他被耍弄了，所以说呢他非常愤怒，他现在呢对俄罗斯呢是日益强硬。不久前呢马克龙刚刚决定向乌克兰提供3亿欧元的支持，来帮助乌克兰呢就是反抗俄罗斯的这个侵略。所以法军的这次举动呢肯定是经过了马克龙的批准。不仅法国这么强硬，土耳其也变得强硬起来。土耳其的军队已经封锁了博斯普鲁斯海峡，并且那个土军呢明确宣布禁止俄军通过，世界上其他军队呢还可以通过。博斯普鲁斯海峡呢是那个欧洲大陆和亚洲大陆的分界线，同时呢那个地方还是呢黑海的门户，因为黑海的唯一出口就是博斯普鲁斯海峡，所有的黑海船只只有通过博斯普鲁斯海峡才能够进入地中海。所以说呢土耳其的这个封锁呢是非常厉害的，可以这么说，几个世纪以来俄军呢一直在跟土耳其进行战争或者什么的，主要就是想获得这个出海口，因为一旦这个黑海，一旦这个博斯普鲁斯海峡，只要或者这个海峡控制在土耳其手中，俄国的这个军舰，俄国的这个商船，俄国的一切想进出呢就像被人家勒住了脖子，因为呢这个海峡呢并不宽阔，两岸呢有许多土耳其的炮台，任何军队如果任何海军军舰如果未经允许通过的话呢都会遭到炮击，甚至会遭到拦截。土耳其呢同时还表示呢将要向乌克兰提供军事和经济援助，现在整个的这个欧盟，整个的北约已经摆出了群殴俄罗斯的这个姿态，所以俄罗斯的日子非常难过。除了法国这个和土耳其对俄罗斯的强硬态度，还有一个呢国家的这个改变呢可能令普京更加伤心，那就是俄罗斯在这个世界上的一个特别重要的盟友哈萨克斯坦已经决定与俄罗斯分道扬镳。苏联解体之后呢在15个独立的前加盟共和国中呢与俄罗斯打得最火热的关系最铁的曾经是乌克兰和白俄罗斯，后来呢乌克兰离心离德以后呢就是哈萨克斯坦。因为哈萨克斯坦的独裁者纳扎尔巴耶夫呢他本人呢本来就有俄罗斯的血统，而且呢他又是苏联共产党任命的哈萨克斯坦的第一书记，就共产党的第一书记。但是现在呢哈萨克斯坦已经换了一个独裁者，而新的这个独裁者呢十分反感俄罗斯对哈萨克斯坦的操纵，所以说呢在这个紧急关头，当普京要求哈萨克斯坦像俄罗斯那样跟俄罗斯，像那个白俄罗斯那样跟他们跟他站在一起共同出兵乌克兰的时候，这个哈萨克斯坦果断地拒绝了。而且呢哈萨克斯坦不仅拒绝了与俄罗斯同盟，而且呢还拒绝承认俄罗斯在乌克兰扶持的那两个傀儡共和国，也就是卢甘斯克和顿涅茨克。所以呢这个呢就意味着呢哈萨克斯坦呢跟俄罗斯决裂了。
这个举动呢受到了美欧政界的普遍欢迎，所以下一步呢，这个哈萨克斯坦呢将会跟英美和这个欧盟呢建立新型的合作关系，所以这一次呢，俄罗斯不管战局如何，他真是这个赔了夫人又折兵，他本来是想把这个乌克兰拖回到自己的势力范围，没想到自己势力范围拥有的最铁的一个关系户，也就是这个哈萨克斯坦又要离他而去了，所以说普京呢真的很愚蠢。今天还有一个重磅消息呢，那就是波兰总统呢怒斥德国总理舒尔茨，在这次俄罗斯侵略乌克兰战争的之前或者以及爆发以后呢，德国的态度一直是暧昧的、消极的，他们仅仅答应给乌克兰援助5000钢盔，而且直到昨天才送到，让这个欧盟、让乌克兰人都极为不满。最终呢，这激怒了波兰总统。波兰总统这个对这个德国的这个总理呢开始大痛斥，就是指责呢这个德国呢毫无担当，唯利是图，根本就没有承担一个大国的责任。这个波兰总统呢义正辞严呢，让这个德国人感到非常羞愧。还好德国人呢最终呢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没有回击杜达总统，反而呢决定呢就是呢同意支持乌克兰，现在宣布呢将向乌克兰提供400个火箭筒以及弹药，这都是专门打坦克的，这些坦克呢这批武器呢估计呢又会让这个俄罗斯的这个装甲车或者坦克倒大霉。这个在这一次的这个是危机当中呢，波兰人呢是多方面援助乌克兰，而且呢波兰人呢允许乌克兰人呢随时可以进入波兰去避难，就是说呢任何乌克兰人甚至没有护照都没有关系，因为战争当前，现在各个办公室、民政部门或者护照部门都不一定工作，而且有些人可能家里遭到轰炸，哪里有每个人都能把护照随身带着呢，所以呢波兰人都慷慨的放行。波兰呢这种表现呢获得了世界普遍的称赞。而且呢波兰呢总统呢这次还宣布波兰支持让乌克兰快速成为欧盟成员，这对俄罗斯可是一个要命的抉择。就是说呢一旦乌克兰现在获得批准成为欧盟成员，那么欧盟27国都会义无反顾的支持这个乌克兰，这样呢可以说俄罗斯就注定了必定要失败。